如果有一天你的双腿颤抖，无法保持平衡，那不仅仅是年龄的问题，这是来自神经系统和血管系统的警告信号。你看，当我们步入老年，身体会悄悄地发出许多讯息。有些人以为腿软、走路不稳只是自然老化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这背后隐藏着血液循环不良、神经传导减弱，甚至是血糖控制失衡的问题。如果忽视这些警讯，跌倒的风险会增加3倍，低血压、高血糖的并发症也会接踵而至。许多长辈因为一次跌倒，从此卧床不起，生活品质急转直下。但今天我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只需要每天25分钟，你就能重新找回那份被岁月带走的平衡感。这不是什么神奇的药物，也不需要昂贵的器材，这是一套经过科学验证的运动方案，专门为年长者设计，能够同时锻炼神经系统、心血管功能和肌肉协调性。在我行30多年的经验中，我见过太多病人因为缺乏适当的运动而陷入恶性循环。他们害怕跌倒，所以不敢动，不动身体就更衰弱，更衰弱就更容易跌倒。今天这支影片，我会带住你一步一步完成这套运动。你会感受到血液重新流动的温暖，会体会到肌肉重新苏醒的力量，也会发现原来健康可以如此简单。请把这支影片看到最后，因为每一个动作都是精心设计的，每一句话都藏着手，护你健康的秘密。现在，让我们一起开始这趟重拾平衡的旅程吧。请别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来自我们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是否正在观看这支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输入数字1；如果没有，请输入数字0。同时，也欢迎你在留言区告诉我你正在从哪里收看这支影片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请随时提出来。好，现在请你找一个舒适的地方坐下，或者站着也可以。如果你的身体状况允许，站着会更好。但如果需要扶着椅背或墙壁，也完全没问题。我们从呼吸开始，请你跟着我一起慢慢的吸气，想象你正在吸入新鲜的能量，吸满整个胸腔，然后缓缓的吐气，把所有的疲惫和紧张都吐出去。很好，再来一次，吸气吐气，感受到了吗？当你深呼吸的时候，血液会携带更多的氧气送到大脑，这能让你的思绪变得更清晰，记忆力也会更好。这是最简单却也是最重要的第一步。现在我们来活动一下手腕，请轻轻地转动你的手腕，顺时针转5圈，再逆时针转5圈，不要太用力，轻柔就好。接着是脚踝，如果你站着，可以抬起一只脚，转动脚踝；如果坐着，也可以把脚稍微抬起来转，一样是顺时针5圈，逆时针5圈。很棒。现在来活动肩膀，双手自然垂放，然后慢慢的向后绕圈，感觉肩膀的肌肉在伸展，绕5圈之后，再向前绕5圈。你知道吗？这些看似简单的动作，其实能够唤醒你全身的血液循环。当血流顺畅，关节和肌肉也会变得更灵活。这就是为什么暖身如此重要。在我身旁，你可以看到我的猫咪咪咪正悠闲地躺着观察我们，它总是这样静静地陪伴，提醒我们放松的重要性。好了，暖身完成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第1回合的节奏训练。现在让我们开始动起来，请跟着我的节奏，原地踏步，左脚抬起，右脚抬起，不用抬太高，大约离地10公分就可以了。1、2、3、4，保持这个节奏。同时，双手自然摆动。左脚抬起时，右手向前；右脚抬起时，左手向前。这是最自然的走路方式，
但我们现在要刻意的去感受它。很好，继续1、2、3、4，你知道吗？每一次抬腿都是在帮助你的心脏进行自然的血液循环。当腿部肌肉收缩，它会像帮浦一样，把血液从下肢推送回心脏。这就是为什么运动对心血管如此重要。现在我们加入深呼吸，当你抬左脚时吸气，抬右脚时吐气，吸吐吸吐，感觉到了吗？你的身体正在变暖，心跳稍微加快，这都是好的讯号。我的病人张太太当初来找我的时候，她经常感到头晕，走路也摇摇晃晃。她告诉我，林医师，我一开始做这些动作的时候，真的觉得头很晕，但现在只觉得很开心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当你规律地运动，大脑会释放一种叫做多巴胺的物质，这是一种让你感到愉悦和兴奋的天然化学物质。你不需要依赖药物，身体本身就有这种神奇的能力。继续保持节奏，1、2、3、4。如果你现在坐着没办法站起来运动，也完全没关系，你可以坐在椅子上轮流抬起，脚跟和脚尖同样能达到促进血液循环的效果。记住，运动不分大小，重要的是持续。好，我们已经踏步1分钟了，现在让双手举高一点。当你抬左脚时，左手向上举；抬右脚时，右手向上举。试住把手伸展到最高，感觉脊椎在延伸。1、2、3、4，吸气，吐气。你做得很好，这就是节奏的力量。当身体找到属于自己的韵律，一切都会变得轻松自在。我们再继续30秒，保持微笑，因为微笑本身也会帮助大脑释放快乐的讯号。1、2、3、4，好极了，你已经完成了第1回合。现在让我们稍微放慢脚步，进入一个温馨的小故事。请你慢慢的原地踏步，放松你的肩膀，调整呼吸。我想跟你分享张太太的故事。20年前，张太太和她的先生去了花莲，那时候她还很健康，可以轻松地走在海边的步道上，感受海风吹拂脸膀。他们手牵住手，看着夕阳慢慢沉入海平面，那是她人生中最美好的回忆之一。但随着年龄增长，她的双腿开始不听使唤，走几步路就觉得累，膝盖也常常酸痛。她开始害怕出门，害怕走路，更害怕再也无法和丈夫一起去旅行。当她来到我的诊间，我看见她眼中的失落。我告诉她，张太太，你的身体只是生锈了，不是坏掉了。只要愿意动起来，你还可以重新走向那片海滩。她半信半疑，但还是开始跟着我的指导，每天做这套运动。3个月后，她告诉我，林医师，我又可以走路了。我和我先生昨天去公园散步，我走了1整圈都不觉得累。你知道吗？当我们回忆起美好的往事，大脑会释放血清素，这是一种让人感到平静和幸福的物质。这就是为什么回忆对我们的心理健康如此重要。而当我们为了重温那些美好时光而努力锻炼身体时，我们不仅是在恢复健康，更是在找回生活的意义。我们运动不只是为了延长寿命，而是为了能够再次和我们所爱的人一起走过那些美丽的风景。就像现在咪咪静静地舔着它的毛，享受着午后的阳光。生活中的小确幸往往就藏在这些平凡的时刻里。好了，让我们继续接下来的动作，会稍微有挑战性，但我相信你可以做到。准备好了吗？这一回合我们要挑战你的神经协调能力，请你站稳或者坐好。现在抬起你的左手，同时抬起你的右脚，保持3秒钟，然后换边，抬起右手，同时抬起左脚，一样保持3秒钟。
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，是不是有点混乱了？没关系，这正是这个动作的目的。你的大脑和身体就像两位音乐家，他们需要练习才能演奏出和谐的旋律。当你做这些看似简单，实则需要协调的动作时，你的运动皮质区正在被激活。这个区域副则控制你的动作，同时也与记忆和学习密切相关。所以这样的训练不仅能让你的身体更协调，还能让你的大脑更灵活。继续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。张太太第一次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也是手忙脚乱。她笑着说：“林医师，我的手和脚好像不是我的了。”但她没有放弃，反复练习。现在她已经能流畅地完成整套动作。你看，咪咪刚才跳过来了，她也想参与我们的训练。她那轻盈的动作，正是神经和肌肉完美协调的结果。好，现在我们加快一点速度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，不要停，保持节奏。如果你觉得困难，可以先放慢速度。重要的不是做得有多快，而是做得有多正确。记住，每一次的错误都是你的大脑在学习的证据。不要害怕做错，因为正是在修正错误的过程中，你的神经回路才会变得更强大。1、2、3、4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。感觉到挑战了吗？这就对了。如果太轻松，那就不叫训练了。现在让我们增加一点难度。当你抬左手右脚时，试住把手伸向右脚，用手去碰脚尖。如果碰不到，也不用勉强，只要尽力就好。右手左脚，左手碰右脚尖。很好，你做得非常棒。我看到有些朋友可能已经满头大汗了，这是好事。当你的身体发热，代表你的循环系统正在活跃运作，你的心脏正在努力工作，把新鲜的血液输送到全身每一个角落。再坚持30秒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。1、2、3、4，好极了，你已经完成了这一回合的挑战。现在让我们暂停一下，调整呼吸，让身体稍作休息。好，现在请你放松下来，双手自然垂放，闭上眼睛，或者轻轻地看着前方。我们要进行一次深度呼吸，请用鼻子慢慢吸气，数到4， 1、2、3、4，感觉空气充满你的肺部，腹部微微隆起，然后用嘴巴慢慢吐气，数到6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所有的压力和紧张都吐出去。再来一次，吸气，1、2、3、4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你知道吗？当你放慢呼吸的时候，你的心脏也会跟着放慢，这能减轻心脏的负担，让血压自然下降。同时，这种深呼吸也能帮助大脑清理疲劳的细胞，让你感到更清爽、更有活力。看看咪咪，它现在正打着瞌睡。动物天生就知道什么时候该休息，什么时候该活动。我们人类有时候太过勉强自己，忘记了倾听身体的声音。所以，请你在这一刻好好感受自己的身体，感受心跳的韵律，感受呼吸的节奏，感受那份来自内心深处的平静。你已经走到这里了，你应该为自己感到骄傲。好，休息结束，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今天的最高峰第3回合的能量爆发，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继续前进。现在，让我们加快节奏，原地快步走，速度比刚才快一些。1、2、3、4，左右左右，同时双手用力摆动，想象你正在走一条上坡路，需要用尽全力向前。加油，你可以的。1、2、3、4，感觉到身体在发热了吗？这是好的讯号。
这代表你的血液循环系统正在加速运转，你的身体正在年轻化。继续左右左右。现在我们数拍子，跟着我一起数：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不要停，保持节奏。你不是一个人在做，我在这里陪着你。所有正在观看这支影片的朋友也都在陪着你。1、2、3、4，你知道吗？当你全力以赴的运动时，大脑会释放大量的多巴胺，这种感觉就像你完成了一件重要的事情，会让你感到无比的满足和自豪。再30秒，加油！左右左右，1、2、3、4。想象你正在走向一个美好的目标，也许是花莲的海滩，也许是你最爱的公园，也许只是家门口的那条小路，但无论是哪里，你都在一步一步地靠近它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停！太棒了，你做到了。请你现在用手摸摸你的心脏，感受它强而有力的跳动，这就是生命的力量。你知道吗？你刚刚在这短短的25分钟里，已经完成了相当于2000步的运动量，而这一切都是在你家里完成的。你不需要去健身房，不需要昂贵的器材，只需要一颗愿意改变的心和持续行动的决心。现在，请对自己微笑，因为你值得为自己感到骄傲。好了，让我们进入最后的缓和阶段，帮助身体慢慢降温，回到平静的状态。请你慢慢的走动，让心跳逐渐平复。现在，我们来伸展一下刚才用力的肌肉，抬起你的左手臂，用右手轻轻地将它拉向身体，感觉左肩的伸展，保持10秒钟，然后换边。右手臂，用左手拉，接着双手在背后交握，轻轻向后拉，打开胸腔，让肺部得到更多空气。转动你的手腕，转动你的脚踝，让关节放松。最后，做一次深呼吸，吸气，吐气，很好。你知道吗？每一天你运动，不是为了赢过别人，而是为了赢过昨天的自己。张太太曾经告诉我，林医师，我现在去买菜都不用拐杖了。她脸上的笑容，是我身为医师最大的成就感。而我相信，如果你愿意每天坚持这25分钟，你也能看到自己的改变。也许是走路更稳了，也许是膝盖不痛了，也许是睡眠品质变好了，这些小小的进步都会累积成巨大的改变。健康是最珍贵的礼物，请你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的家人、朋友，让更多人能够一起变得更健康。记住，年龄只是数字，真正决定你生活品质的是你愿不愿意为自己的健康付出行动。你已经完成了今天的训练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如果你觉得这套运动对你有帮助，如果你感觉身体变得更轻盈了，请在留言区写下我一起走完了，让我知道你的感受，也让其他观众知道他们并不孤单。同时，我也想邀请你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因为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关于健康养生的实用知识，陪伴你走向更健康的人生。如果你家里有长辈，如果你身边有朋友需要这样的运动，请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他们，因为健康
是我们能送给彼此最好的礼物。你看，咪咪也伸了个懒腰，准备继续她悠闲的午后时光，而你也完成了今天最重要的任务照，顾好自己的身体。谢谢你的陪伴，我们下次见，保重身体，天天健康。